我是趙少康，歡迎你來到 TVBS 少康戰情室。在我們現場特別來賓，顏蔚慈議員、蘭萱小姐、王鴻薇委員、游淑慧議員、唐湘龍先生。好，漢光42的演習啊，現在還在持續當中哈。昨天晚上呢，台北的光復橋演習主角演練，板橋要到台北市哦，你來台北市幹嘛？要斬首哦，離總統府很近哦，不行，不能讓你過來哦，所以要主決你。所以呢，這個延伸到萬華市區，而且無人機都出動了啊。那另外呢，憲兵在光復橋夜間呢，阻止這個敵軍過來。那凌晨槍聲爆破大作，那邊的居民怎麼回事啊？真的怕了，真的打了啊？怎麼回事啊？啊，你看火光哇，爆炸的這個光啊等等哈，憲兵啊什麼軍人都出動了啊。那另外呢，這個光復大橋第一次有演練啊，光復大橋封橋演練啊，憲兵把防禦工事都架起來了啊，然後呢，現場也出現老美，看到沒？奇怪了，這非我族類啊，老美，所以他們現在叫美語老師，看到外國人就覺得是來教美語的，其實不是哦，是來這個視察你的演習的狀況的。另外在海上也反封鎖哦，海軍跟海巡協同護航商船入港，因為老公把你這個海上給封鎖了，那封鎖了，讓你船出不去也進不來，包括商船，包括将來運瓦斯啊、天然氣的船、運石油的船都進不來。所以呢，现在有海軍跟海巡呢協同護航，讓商船入港啊。但你現在看那個荷姆茲海峽，其實這個時候商船都不敢動。打仗以前一天有200艘船進出，現在前2天只有8艘哦，所以大家還是怕哈。那另外呢，這個模擬敵軍登陸佔據的據點哈，所以呢，三軍的特勤部隊出動，那怎麼辦呢？擒賊先擒王，把對方指揮官給他殺了啊，指揮官給他殺掉，看你還敢過來啊？那另外呢，華府也在兵推，說到時候北京可能也不真的打你哦，就用了能源施壓。他想什麼招呢？哦，這華盛頓想的是說呢，要到台灣的煤炭要先到中國指定的港口，或先到什麼廈門港，或先到什麼山東港哦，然後再到台灣。另外呢，液化天然氣運送也需要取得北京的核准。那因為外國這個要賣給台灣煤啊，賣給台灣天然氣，那不做怎麼辦？不做，老共說你不要做跟中國做生意了，他沒有打哦。他說：“你不要跟中國做生意。”他光用經濟施壓，很多的外國的天然氣跟煤公司都會害怕，因為怕丟到他那個市場。台灣市場畢竟很小嘛，哦。那另外台積電也成為兵推的一咖了，哦。說台積電也怕能源到時候沒有的話呢，台積電也很慘哦。這些 AI 啊，這些高科技都很慘啊，哦。那所以呢，這個美國在兵推，居然把台積電也放進來兵推。哦，所以將來怎麼辦呢？所以各這個台灣的各企業還有各國都要準備，到時候能源如果斷了怎麼辦？好，另外呢，這個供應短缺的時候，對客戶怎麼辦？哦，然後另外呢，這個到時候真的這個有經濟政策啦等等跟現在想的不同，不要感到驚訝，同時希望降低對中國供應鏈的依賴哦，但是不要靠它，靠我們自己就好了。看一下。連接新北板橋、台北萬華的光復橋，凌晨槍聲大作，爆破聲不斷，軍人身穿迷彩服就戰鬥位置，局勢緊張，連雲豹甲車都投入戰鬥。漢光演習第9天，13號，憲兵指揮部在光復橋大巴直接開進橋口，進行阻絕暨反資敵整備演練，模擬敵軍發動攻勢。演習運用鋼刺葦、鐵絲網、防禦工事等阻絕器材，部署範圍也從橋體延伸到了萬華的街道，強化市區防衛韌性。而戰時的醫療資源整備當然是重中之重，替重傷傷患進行傷口消毒、緊急搶救。雙和醫院13號模擬戰時醫院，以降載分流與釋放資源、保存量能，將資源集中於處理戰傷、大規模傷亡及重症病人。
100床，那我們可以無限的這個擴張，因為都是車道的部分。總統賴清德率各部會首長，包括行政院、內政部、國防部、外交部以及 AIT 處長古立言，與新北市長侯友宜視察醫院地下化演練，而醫院也採取5大模組化設計，迅速完成部署，血庫、藥局、ICU、開刀房、指揮中心、血液透析區，統統都在地下室處理。我要特別感謝侯友宜市長率領的新北市府的團隊。不管是我第一站所看的醫衛備援指揮中心的建制、緊急醫療的準備狀況，新北市政府跟民間都有非常好的準備。除了演練戰時醫療量能，新北韌性演習也模擬各大超市物資配送流程，透過確保醫療量能、民生物資，提升城市的防衛韌性。好，那麼漢光4超的演習啊，10天9夜哈。那今天台北這邊呢，這個重兵集結哦，昨天晚上這種各個橋哦都被阻絕，然後今天下午呢斷數哈。來，向總怎麼看？其實這種的演習在過去跟我們在服役的時候演習沒有差太多，只是過去服役的時候，我服役的時候的演習都是在南部，但現在呢是在中北部，這次南部反而沒有，連斷網都沒有。那讓北部的幾個大都會呢增加一點臨場感。好，那這種的臨場感跟實際的戰時的準備差多少？當然還是會有非常大的差距啦。就像你今天看媒體，美軍在北約的美軍呢和烏克蘭呢進行了一場的對抗演習，結果呢美軍呢基本上大敗。他的整個的裝甲的部隊呢，可以呢幾乎呢被全歼。那烏克蘭很厲害嗎？沒有，烏克蘭只是在戰爭當中的實戰經驗多了，在無人機的運用，在反裝甲上面來講，就是比美軍好。好，所以裝備的好或者是不好，那不是重點，就是戰爭經驗呢仍然是呢非常重要的。可是台灣的島嶼的形態，它跟任何的作戰形態呢，它都有一個根本的不同。台灣，我說從1945年之後。1945年的時候，台灣的北邊的琉球呢登陸作戰死了30萬，台灣南邊的菲律賓呢美軍登陸作戰死了30萬，只有台灣呢是完整，但是也因此台灣沒有2棲登陸作戰的經驗。那你現在看到的所有的演習，它基本上面的只在呢強調兩部分，好像呢今天呢反登陸呢在台灣是重點中的重點，反斬首呢是重點中的重點。我不是說這不是重點，但是呢作戰的在邏輯上面來講，大概都不會是這樣子走的。封鎖了之後呢，所造成的對你的生活的干擾跟重創，這才是重點。那面對封鎖，台灣呢，包括呢，即使古立言站在你旁邊當台灣總督呢，也沒有用。就是我說了，你認真看看呢，解放軍現在的裝備，這不是長解放軍的志氣呢，滅我們自己呢台軍呢國軍的威風，而是實際上面，今天他對台灣的作戰準備的那一套的系統，都不是傳統的系統，它甚至於呢，連兩棲登陸艦071也好，075也好，076呢那種最先進的也好，無人機的載台呢都很完整。它基本上面，它傾向於呢用封鎖、用火力覆蓋呢，用無人裝備，這些呢在你做所謂反登陸作戰的時候，效用呢都不大。那除了呢這種的封鎖之外，在這幾天的時間，因為封鎖會直接影響到經貿的部分。其實台灣確實還沒有感受到，今天呢大陸方面如果要拿台灣的經貿進出口做文章的時候，台灣有沒有抗壓性？這比呢在演習的時候呢半個小時的，就是說呢斷網，或者是呢把網速呢降低，這種考驗呢老百姓忍受虐待的程度。現在的演習基本上面呢都是在考驗了老百姓的受虐能力，但這種受虐能力意義並不大。真正的重點在於，如果說今天就像剛剛主持人講的，如果他拿你的經貿做文章，所有呢跟台灣呢有貿易的，但是我告訴你什麼東西呢不可以賣給台灣，你仍然賣的時候，
或者沒有經過我同意，你就要呢進出口到台灣的時候，那這個時候他如果要做文章，台灣的壓力呢就會非常非常大了。眼前的這種的演習，基本上面放屁很高興，讓大家覺得說好像呢我們有在做準備，但是跟實際的戰爭情況呢差非常多。你看到當呢阿兵哥呢是坐着冷氣空調的大巴遊覽車呢到他的陣地，你看到呢我們的槍炮彈藥呢是用那種非常精裝的這種的箱型車呢在送彈藥，都不是呢傳統的裝備的時候，距離實際呢作戰的演訓的情況的距離是很遠的，所以大家看熱鬧就好了，跟真實的對抗情境差很多的。我覺得這次漢光演習啊，對一般民眾來講，他的感受是差很大的。就是過去的漢光演習都是在海邊啊，或者在山邊，或者在軍事基地，但是呢，他現在越來越逼近，就是我們一般老百姓的生活圈。我們這幾天啊，已經9天了。那現在可以看到，比如說在你通勤的大橋上面會有在演習。或者是在你家巷口，好像剛才那個深夜啊，這個炮聲大作，如果不知道，真的會嚇到。然後又看那個火光，在你們家的巷口你會看到，還有呢，在捷運站你也看到，所以這跟過去的漢光演習真的大不相同。就是說一般老百姓他會覺得說，在我生活的周遭，現在感覺有這些軍事的活動。所以你可以看到那個迷彩服，我一直覺得，這次的那迷彩服，對我來講是很搶眼的。過去我們所認知的迷彩服都是綠色的迷彩服或土色的迷彩服，但是這一次你看大量，你看到是什麼樣迷彩服？它叫做所謂的環境迷彩服，就是都市叢林啊，因為它跟水泥顏色啊是很類似的，所以也就是說，看起來我們這一次非常鎖定在第一個，就是它變成一個城鎮戰，但是呢，你如果跟現在的世界各國的現在的戰爭的形勢看起來又有點遙遠，比如現在的戰爭形勢，大家就非常的重視所謂的無人機，另外呢就是轟炸的部分，大概就是你包含你的軍事設施，還有包含電廠，甚至包含你的什麼海水淡化廠，因為中東地區就是有一些民生重要設施，它是會攻擊的。你可以看到，不管是俄烏戰爭也好，或美伊戰爭也好，但是我覺得我們在這一次漢光演習並沒有強調這一點呢。我覺得未來他是不是要再做檢討？當然，這次美國人的角色非常的明顯，而且是直接浮上台面。那剛才講說，這個又看到美語老師，今天是那個好像是在一個就是城鎮戰嘛，就是在什麼巷口啊。那前2天在捷運站，在捷運站的時候呢，也看到美語老師，所以也就是說，你處處可以看到美國的身影。那剛才我們看到就是賴總統去視察所謂的地下的醫療站的時候，你不覺得很奇怪嗎？就是 AIT 的這個處長那個古立言站在旁邊，感覺有點像上級視導的这個角色，監軍。對，我覺得我們已經完全不避諱了。我直接說，我們完全不避諱。那照理講呢？你如果說你要關心，就是我們要怎麼去處置，我們的駐美使節就是駐外人員，那你看了半天也沒有其他國家的只有 AIT 啊，所以也就是說我們在現在的演習裡面，美國的介入極深，那過去我們可能還把它藏起來，但是這次完全沒有隱藏。有沒有看到美語老師或者 AIT 的處長就大拉拉出現在我們的演習的場合？那這可能是，這當然，我覺得對台灣現在民進黨政府當然很高興要告訴大家，你看美國是完全在支援我們的。那當然這也是代表美國的政策。不過從漢光演習，一個當然是台灣自己的自我防備，當然它會不會對9月份的川習會會出現一些影響？我覺得這就是未來我們去觀察的。就看老共能夠容忍到什麼地步。他這就直接大拉拉給你看啊，对不對？對啊，就是看北京到底會怎麼想嘛。不，他们的外國已經有講說，有可能，因為不只是台灣的，中美現在貿易有很多的摩擦等等，也可能會降低它的這個到時候會面的談的內容等等。這個值得觀察。休息一下再回來。好，那麼現在呢，就是看你戰爭的時候種種不便，你能不能忍耐？
哦，那因為其實斷網的時間很短啦，啊，那他不講斷網，他說降速，其實就是斷網啊。那今天在北部大概斷了20幾分鐘啊，並沒有到30分鐘，大概怕被罵哈。所以呢，今天下午2點半，大概到3點50到2點50幾哦，那就恢復了哈。那桃園機場連外道路暫停，哦，行動網絡哦降速到幾乎是0哦的1%啊。那另外呢，他2點半就開始哇，那個手機簡訊就來了，哇，危險危險危險的聲音好大，蠻恐怖的啊。請民眾配合，不要用手機處理重要工作，用固網減少必要的上網啊。那另外呢，這個原來中部是8月10號下午2點半到3點，北部是8月10號2點半到3點啊。所以呢，要提早出門，時間抓好哦，然後呢，把演習避開。怎麼會好悠閒呢？怎麼大家很緊張，沒悠閒的哈？真的打起仗來還不這麼簡單哦，這已經是最基本，真的打起來會痛苦死了哈，還要擔心危險哈。那另外呢，這個在這段時間，今天下午2點半到3點時間呢，在北部7縣市，電信公司提供的行動網絡降速，固網不受影響啊，所以呢，這個會受影響，像影片串流啦、社群媒體啦，哦，然後呢，行動支付啦都會有影響，所以呢。沒有必要不要上網，同時呢，這個必要時請使用機場免費的 WiFi 哦。那問題要在機場才可以啊。那今天有7個縣市啊。那另外呢 ，AI 也駭進政府的網站哦，這個蠻嚴重的，政府網站都被駭進去了哈。那所以第一個例子，說是中國大陸利用 AI 的代理哦，什麼龍蝦等等這些代理網攻台灣政府。那網攻到什麼地步呢？哦，說4天裡面。對台灣21個政府的系統進行探測，那認為是懷疑從中國來的攻擊啊。以色列的 AI 公司叫 Dream 啊，這個做夢啊夢想。研究人指出呢，所謂開源AI 代理打造協同作戰自主攻擊的工具，他自己還會想辦法要鑽漏洞，想辦法進來哈。7月初4天裡面有8個代理部署探測21個政府系統。哦，自己去尋找政府的漏洞，然後呢，自動改變戰術，哇，反正就是要攻入你，打破你就是了。攻陷至少85個政府使用者的賬號，竊取超過2500筆的人事資料。哦，那目標哦，包括核能安全的機構哦，至少7家能源公司都被他駭進去了。哦，所以你看蠻可怕的哈。那所以呢，由境外的駭客發動，所以 AI 代理工具。攻擊政府的網站，速發部說我們現在聯防啊來應變啊，已經跟政府幾個單位呢這個一起合作啊，我們看一下。航空演習就在下午登場了，不少民眾都會擔心遇上網絡降速的問題。機場公司表示，在演練的期間，桃園機場捷運是正常行駛的，不過巡迴巴士、客運巴士、還有排班計程車以及租賃車將會暫停發車。而疏散避難的時候，航空警察跟保全人員都會引導旅客在航廈內就近來避難。那另外，網絡降速的問題要特別注意的是，如果你是使用電子登機或是行動支付的話，可能都會受到影響。因此，機場公司也提醒了使用手機報到或是電子登機證者，要提前下載或是列印搭機的資料，也可以利用市區預備的登機服務先完成報到。至於消費的部分，建議要準備實體的信用卡或是現金，以避免行動支付因為網絡降速無法正常使用。那所謂這個先講今天的這個網絡降速的這個演習，我之前一直就說我不明白這個演習的目的跟功能哦。我正常的情況下演習是怎麼樣？當我們的通訊設備受到破壞的時候，大家沒有辦法用網絡通訊的時候，政府怎麼樣把資訊讓民眾知道？這才是要演習的。所以要演習的是政府部門吶啊！我們現在網絡通訊斷了，然後政府有發布啊，譬如說戰爭的訊息、急難救援的訊息什麼訊，你怎麼給我們？應該是演習這個吧，而不是說讓我們演習學會抓瞎。當你沒有網絡的時候，你該怎麼辦啊？然後這個演習還很善意的提醒你一下說，如果你真的要上網，你就用固網跟 WiFi。演習就是要去演練那個不知所措，那個危機怎麼應變。結果我們現在還告訴你說，哎，你就暫時忍耐一下，不要上網啊！你真的要上網，你就用 WiFi 跟固網。那請問一下，真正要去演練的是政府各部門，你沒有網絡底下，你怎麼樣去傳播你的訊息指令？還有你怎麼樣把緊急避難的訊息給民眾？
這個不是才是網絡被破壞的時候應該要去應變的嗎？但這一次沒有，只有一件事情，叫你不要上網半小時，這樣叫演習嗎？這是第一個。那第二個啊，很多年前我們就一直說啊，陸海空外的第四軍的趨勢就是網軍、網絡哦，不管是網絡的攻擊也好，駭客的攻擊，甚至現在連駭客都不需要，你開發出一套 AI 程式，它會自己幻化為無限的駭客。這不就是10-20年前早就知道的趨勢嗎？台灣自詡為這個電腦王國、AI 王國，這是我們陸海空以外唯一一個有可能對稱的這個力量。我記得趙先生在2021年的時候就說，我們要訓練這個網軍反攻大陸，網紅反攻大陸啊。用網紅，然後讓他們知道台灣多好多好玩啊！然後網軍這本來就是早就應該做的事，結果現在我們只能建立一個叫做聯防啊！你不要打過來，你不要打過來。AI 訓練這個 AI 的人才，訓練工程師，訓練這個駭客，是我們唯一最能夠不用去美國採購軍購啦，不用去面對這種這個戰力這麼懸殊的一個第四軍。可是我想請問一下，民進黨到底在做了什麼？這幾年你成立了數發部，你成立 NCC， 你除了管我們以外，請問你管不了詐騙，也管不了這種境外的第四軍攻擊。那我們每年花幾百億在數發部，到底在做什麼？要管你啊，管我，对啊，就管我而已啊。我覺得我部分同意淑慧議員的看法啊。我覺得，我想演習大家都同意，演習就是要演練，那平時做好準備。那我覺得政府部門當然是非常重要的一環，但我覺得這一次為什麼要演練，是說，像不只是個人會受到影響，其實像公司。那你的家庭，那其實你平常有在用手機做聯繫的，有在做工作的，那其實都有可能會受到影響。那我認為，我們特別要強調這個無論是發生戰時或者是特殊的情況，我們怎麼樣可以讓這個救災第一時間到場，維持社會穩定，還有一個很重要，就是要維持日常的工作。所以這個降速其實也提醒我們說，如果真的有一天發生了緊急的狀況，可能這個時間長短不一，有可能是幾個小時，有可能長達幾個月。那除了我個人之外，那像我的公司、我的通勤，我任何的什麼，甚至我要訂票等等，我要如何維持我的基本的日常生活？所以我覺得這一次演習的重點就放在這個地方。那我想，這個身為民意代表，過去有演習的時候，我們都會發圖卡說這個演習到了，大家請記得。好，這個交通時間要避開。這次大家都把重點放在網絡要降速哦，可見這件事情其實對大家的日常生活是影響非常重大。但我認為，確實我們台灣面臨的，也不止台灣，全世界各地也都是這樣。我們面臨更多的危機的挑戰的時候，我們演習也是要逐步來檢討，來逐步來精進。像是你說這個通訊的這個降速，像新加坡、日本其實也都有在做。那甚至像東京迪士尼，大家會想說，哇，這麼 happy 的地方，它其實每一年配合演習的次數是高達180次。那我舉一個日本的這個他們在首都圈做的演習的案例，他是說除了斷網之外，剛才洪為委員有講到的水跟電，其實他都有做一些相關的這個演習的準備。那當然，演習就是請我們做好這個請我們這個提醒大家，真的遇到狀況的時候可以怎麼樣應對。那可是我們當然也希望都說演習不要影響到這個好像讓大家特別的，好像很憂慮啊，很緊張。所以我也希望就是說大家透過演習來反思，如何在危機的時候維持我們基本的日常的運作。其實這是個兩難了，要搞這個演習又希望你緊張。又希望你不要緊張，真的這樣，你不緊張叫怎麼演習呢？但太緊張他又怕。來，蘭萱，不是，而且重點是說你緊張，但緊張不要罵我。就是說，如果說我有演習到說讓你覺得哇，這個斷網斷到都不能用，然後就反過來罵政府，他就覺得算了。所以一開始本來是要很認真这個降速斷網的，後來被人家罵了以後呢，就那這樣好了，降速好了。所以今天不到30分鐘。對，而且我剛剛在就是2點半的時候，我用我的手機發簡訊，還是可以發簡訊啊，只是說沒有辦法上網，就是說它降速還是某個程度可以讓你去 run， 但不能讓你去用固網。所以我的意思說，到底我們的演習是演習還是演戲？
我覺得這件事情真的非常重要。我覺得對於演習來說，我們每一年都在演習，我們可能試圖在每一次演習當中盡量去操練各式各樣可能發生的一些狀況。但是發生狀況至少要去演習那種比較常可能發生的，或者發生幾率比較高的。所以你說去演習那種什麼城鎮戰，我是最有意見的，因為城鎮戰真的打到城鎮戰的時候，你去看現在哪一個俄烏戰爭也好，這個中東戰爭也好，哪一個给你打到城鎮戰？沒有嘛？他覺得無人機，他覺得飛彈，直接的就是空襲，你大概覺得掛了一半了哦。那而且呢，其實也不見得要打人，到現在可能俄烏才在打人，平民傷亡越來越多。之前的話呢，就打你水這個什麼電廠啦、通訊設備啦等等等啊，那就讓你這個整個國家癱瘓了。所以對我們來說，我們到底要演練什麼？這是我非常非常的有意見的啦。哦，你說斬首可不可能？我覺得斬首可能。你說斷訊可不可能？我覺得斷訊可能。那就变成說，好，你真要演練，那斷訊就斷到底。就斷到底，讓人覺得說，哇，你可能不只說你沒有辦法知道政府的目前的整個的狀況怎麼樣，中樞是否大亂，是不是呢？我們現在國家有哪些危機狀態，要通知大家。另外的話，你至少斷醫療院所一定要斷，我覺得這樣才會演習到台積電可能要斷，不是嗎？你某個說呢？為什麼今天華府的演習會華府演習2個斷你的能源？我就說這是一個台灣最脆弱的地方，95%的這些天然氣來自於國外，所以它只要封鎖你海上，比方說封鎖你高雄的永安天然氣的接收站，封鎖你台中港的這個天然氣接收站，1階、2階封鎖掉之後，你就沒有辦法進來了。没有辦法進來之後，你可以發電嗎？你不能發電，請問台積電怎麼辦？好，再來演練那個97%的台灣的先進的晶片，實際上是由台積電所供應的，你出不去。你出不去怎麼辦？你一個進不來，天然氣不進不來；第二個，你的台積電半導體的東西出不去。那請問你可能不只是台灣癱瘓，全世界很多半導體的這些都要癱瘓了。所以為什麼華府要做這個演練？他告訴你說，今天其實中國大陸只要用這一招，你不只是台灣癱瘓了，你連盟友之間都開始會心生歧見、心生異心。所以要在這演練當中，美日針對中國大陸的這一些相關的封鎖，他們後來是採取對於中國大陸進行半導體的輸出限制令，限制了擴大限制50%，然後呢，澳洲不從。澳洲直接去跟中國大陸談判，說啊，那我們這樣子直接來談我們的這個中澳之間的貿易，是這樣的，搞得後來這個美國的盟友呢，這個就被分化了。然後台灣最有意思了，在美國的這個相關的智庫推演裡面，我們為了讓我們台積電可以 run， 我們怕他們這個真的缺電了以後呢，我們的半導體整個瓦解掉，然後呢，我們就開始跟中國大陸談判呢。我們跟他談說這樣的好了，我們擴大我們的貿易好了，你不要斷電。所以我覺得很多事情。真正要去做演習，而不是演戲的話，其實太多事情可以去，而且必須要去真正的演練。包括我們剛剛今天講到今天的這個降速斷網，包括我們覺得真的是能源部分的話呢，是最可能掐住我們的一些咽喉，但我們沒有去做。反過來說，真實的事情，我們的演習，我們防得了嗎？防不了。比方剛剛趙先生講到的駭客是真實發生的，而且他不用演習，他直接來了，你防得了嗎？你防不了。他就進來了。另外，前2天在7月底的時候，不是2個什麼廈門來的偷渡，他就是跟你闖你的海防嘛，你都不用演習了，你還說我們的演習多厲害？他直接闖上去，躺在沙灘那邊躺了2、3天，你都不知道。所以呢，後來是因為釣客發現了簡體字的這個船才發現的。所以我就說，我們到底，然後你說今天演戲演什麼呢？演古力岩站在你旁邊，演美國會跟我們台灣站在一起。真的嗎？美國人到最後中，如果真的打過來的話，他會跟我們站在一起嗎？到時候你就問問看古力岩好了，他會站在賴清德身邊嗎？搞不好連賴清德都已經不在了。所以我就說，到底我們這個演習要演習什麼啊？那目前看起來已經到了最後的關鍵階段了啦，10天9夜嘛啊。但是問題是我們從中間，我們真的感受到了現代戰爭可能發生在台灣身上的時候，我們從中間學到了什麼嗎？我們政府已經展現了我們的這個應變的能力了嗎？包括了最重要的台積電，你光是台積電，光是股市癱瘓了，你台灣就不要玩了，不是嗎？那你敢演練嗎？你敢演練癱瘓股市嗎？所以我覺得我們到底在演什麼？是演戲吧？會在演什麼？你們在問演什麼？在看這10天9夜，其實看來看去啊，就是防斬首。它重要就防斬首，不准你這個共軍過來，不准你包圍總統府，所以第1天車子就要把賴清德載走等等哈。他整個演習的看起來就是保護中樞、保護總統，怕你們斬首。但是保護了他又怎樣呢？又怎樣？真的這場戰能夠打贏嗎？而且兩岸真的能夠打仗嗎？哦，演習歸演習啦，兩岸真的要用打仗來解決兩岸的問題嗎？大家仔細想一想，休息一下再回來。